推拉门有异响，很沉，推拉很困难。其实它的原因很简单，你不用花钱请师傅，自己在家就可以解决。一般它有2个原因，第一个原因就是这个滑道，这个滑轨呢，它有脏东西了，滑轮不爱转了，用一瓶护手霜抹到滑轨上就可以解决。还有一种原因是滑轮朝上，门太低了，这个门蹭地了，所以它就很沉，你推拉不动。那只需要找一个相对应的6角扳手，从下面这个孔里边插进去，然后拧一下这个螺丝，它就可以调节高低。顺时针方向是调高的，把它抬起来以后，它不磨地了，它就很轻松了。如果你找一个师傅，至少给人100块，只要你看一遍学会了，这样呢，你以后有了问题就不用请师傅了，就不用花钱了。我还有很多生活维修的技巧，每天更新生活维修技巧，希望这个视频可以帮到你。再见。